麻痹了，你看能不能叫娜拉过来一趟啊？好，马上。好，我等着啊。娜拉，娜拉，娜拉，有重症患者，麻药过敏了。娜拉，娜拉，醒醒！醒醒，娜拉，有重症患者。哎呦，这么快就来了啊！患者就在里边，情况非常不好。马上，马上啊！好，娜拉，怎么样？你给我弄个湿毛巾吧。那你先换衣服啊。今天怎么那么困呢？就像药物反应。不会吧？你昨天睡前吃的是什么药？治妇科病的药。那肯定是因为太累了。困死了！这上午还得上早班呢。要不，我送你回去休息吧，休息好了下午再来啊。不行，上午一大堆事呢。怎么了？没什么。老爷回来了呀？您吃早饭了吗？我吃过了。哦，对了，以后我不在家，我的书房任何人都不许进来。是老爷。老爷。哎呦，爸爸妈妈呢？半夜就走了。上哪儿去了？我半夜有个急诊，到现在还没有回来。知道了。好，哎呦，去玩去吧。春天，你告诉娜拉，明天上午9点去新京，你让她做好准备。好。
喂，喂，请问您哪位啊？喂，怪人不说话。谁呀？不知道。请接花园村10号。喂，刚才是谁？我老婆。有什么消息吗？我想见见你。我昨天打开保险柜的时候，怕娜拉醒过来，就给她下了安眠药。唉，我现在在这个家里啊，都快成了白眼狼了。后来啊，我们现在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最后的胜利，而胜利是要付出代价的。你知道吗？上级组织对你的工作非常满意，你现在已经是整个哈尔滨最杰出的地下工作者了。他们知道我的名字？不知道。对我来说什么都不重要，我做这些完全是出于理想和信念，我不在乎任何名分，我所做的这一切绝不是为了个人利益，我只希望日本人早日从中国滚出去，咱们都过上平安的日子。是啊，那是我们都期待的一天。你有什么新情况吗？哦，这是他们打算策反的一些人员名单，都是在监狱里接受过悔过教育，准备刑满释放的人。这非常重要。不过这些人里也不一定都是叛徒，只是他们想要策反的人员而已。我知道，你把名单提供给我，别的你就不用管了。我们自然会鉴别谁是叛徒，谁是朋友。陈铁来电话了，明天上午9点钟出发。好，我送你。明天上午9点，有一列发往新京的军火专列。我们打算分几个小组采取行动，在201地区的拐弯处袭击他们。具体的行动和每个人的任务，由老许稍后给大家布置。沉默了这么久，我们总算是要开始行动了。沉默是为了保存组织实力。这段时间以来，由于我们的冬眠状态，敌人的警惕性有所放松，正是我们行动的好机会。既然是运军火的专列，那应该是从南往北，而不应该是从哈尔滨到新京啊。这是我们通过铁路系统得到的确切情报。日本人在平房站还要加挂一些军列，运的也是军火吗？是，可能还有一些新式武器。我们这次行动，抗联的人还特意给我们加派了一个突击小分队。今天晚上，他们将按照计划潜入到201地区的密林里，随时准备发起攻击。这次行动的策划和准备工作以我们为主，发起攻击的时候，以抗联小分队为主。为了保证攻击有效，如果第一次引爆没有成功，我们还要进行第2次攻击，用手榴弹和燃烧瓶在机枪的掩护下近距离向他们攻击，直到摧毁整个列车。这样，如果发生大爆炸，队员们会很危险吧？是啊，突击队的攻击手们基本上就是敢死队了，所以我们一定要保证在第1次攻击时引爆车上的炸药。为了增加爆炸量，我们把一段树干掏空了，里面装上汽油和引爆装置，放在炸点附近。爆炸以后会形成大火。抗联的人没有炸药吗？现在是他们最困难的时期，他们连手榴弹都没有几颗。那个地区日本人的巡逻队是什么样的行动规律？因为从来没有在离城市这么近的范围内发起过攻击，他们的巡逻队很懈怠，人数也不多，所以完全有可能在2次巡逻的间歇埋设炸药，然后迅速引爆。攻击完成之后，抗联的人在老许的带领下按原路撤回，其余同志买好武器，潜入城市，进入隐蔽状态，听候组织命令。那老许呢？老许不会跟着抗联进山了吧？我倒是想啊，
但是我舍不得中村和苏春来啊。老天保佑！気をつけろよ。ゆっくりでいいからな。注意して運べ。这不是731给水部队的吗？怎么来这么多人呢？是啊，我也觉得奇怪呢。运的不是军火吧？不知道，反正这个部队挺神秘的，不就是给水的一个后勤部吗？搞得神秘兮兮。苏连长，你早来了。哦，听说女儿和外孙女也要一起去啊？是啊，不过到现在还没到，可能在路上耽误了。来得及，还有5分钟。哦，他们来了。哎呦，怎么来晚了？等你们呢。刘伞来了。小姑娘，你叫什么呀？我叫苏苏。哦，你就是刘苏苏啊？你怎么知道我姓刘啊？我怎么知道你姓刘啊？我看你长得就像姓刘的样子。那你是日本人吗？我呀，不是日本人。你听，我说中国话多好听啊！那你为什么穿日本人的衣服呀？哦，这个呀，这是借来穿的呀。不信，我看就是日本人。哦，就是日本人呐。好，那好，那你管我叫什么？叫叔叔。不对。叫大大。也不对。那叫鬼子。鬼子？哎，苏苏，不许没礼貌。我是鬼子叔叔，是不是啊？哎，鬼子，来，哎，鬼子，厅长，车开了。哎，好，好，上车吧。好，上车。好。喂，哦，陈铁啊，怎么了？啊？你等我一下，把我也带上。火车出城没多远，就遭到了小虎袭击，火车出轨了，但所幸没有引起大爆炸，人员伤亡也不大。他们呢？他们怎么样？他们应该没什么问题。人现在在哪儿？正被送往隔离大楼。为什么要被隔离啊？据说跟731部队加挂的那节车厢有关系。那辆列车上的所有人都要被隔离。全員注目！建物に入る者には予防注射をする。命令に従い順番に入れ。
什么预防针呢？我也不清楚。長官、その傷は？ちょうどな、大丈夫だ。申し訳ありません。新京関東軍司令部の命令により、専用列車上の全ての人間を隔離し、一時その職務を解き、私が指揮を執ることになりました。分かった。申し訳ありません、長官。この車に乗せてあるのはかかこへけか。まだわかりません。そうか。弓につけ。将军，退回去！娜拉，娜拉，忠良，娜拉，娜拉，忠良，别过来！叔叔，别过来！我说你别进来，这太危险了！冷静点，冷静点。任何人不用进去。お願いします。入らせてください。妻と子が中にいるんです。一緒にいさせてください。叔叔，别怕，爸爸来了。退回去。なぜだ？その両親ぶってくれ！放开我！忠良，走了，不死了。娜拉。この者を二度と外へ出すな。もしもまた出るようなら命令を待たずに始末しろ。中村先生救了咱家苏苏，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啊？火车出城没多远就发生了爆炸。那会儿苏苏不在我身边，我到处找也没找着他。等我看到苏苏的时候，他就靠在门边上。得亏是中村先生一把苏苏抱了过来，刚把苏苏抱过来，那个门边就发生了爆炸。我现在想起来都后怕。中村先生为了救咱家苏苏，还受了伤，真是太可怕了。我以为我这辈子再也见不着你了。最新情報によると、襲撃者列車に乗った亡命者たちは長年の生活苦によりペストとティフスに侵されていることが判明しました。よって彼らと接触した全ての士官たちは自己安全のため検査及び防疫対策を行ってください。この間隔離対策を取ることについても一刻も早く疫病を抑え正常に回復するためです。皆さんご協力お願いします。根据最新情报，袭击军队的黑土由于确定是火箭股，内部正在散播声音。有过接触的官兵，为了自身安全，要进行必要的检查和防疫措施，请大家积极配合。此前对大家进行的。我不相信你们广播里说的那些鬼话。我全家人都在这儿，我希望知道事情的真相。苏先生，很抱歉，我无法回答这件事情，但是我知道这样做一定是出于万不得已。你不说我也知道，你们是把我们的专列挂在了什么生化武器车的后面。你告诉我，731击坠部队到底是干什么的？苏先生，我以朋友的身份忠告你，不要再提这件事情。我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情，但是我知道现在情况一定很严重，连对我们都要隐瞒的事情
有必要的碰碰问题了，一定是涉及到了帝国的最高机密。爸，你们先坐下歇会儿吧。来。刘公。私です。神奈川県の渡辺です。何？忘れたんですか？渡辺ですよ。渡辺？本当ですか？そう，渡辺，そう。真没想到会在这里遇见你啊！满洲事变后就没你的消息了，有人说你去了上海。没有，我在新京待了1年，就回哈尔滨了。哦，そうなんですね。在这样的环境，我们见面真是太不容易了。是啊，真没想到啊，能在这儿见到你，真是太高兴了。渡边先生，你能告诉我到底发生什么事了吗？没事的，放心吧，我会每隔2个小时给你们量一次体温的。如果没有什么事儿，你们很快就可以回去了，没事的。到底怎么回事？那干嘛把我们抓到这儿来？孩子怎么办？车上拉的是危险品，可能是恶性传染病的培养细菌。那我们会染上吗？培养剂如果外泄的话，那咱们都有可能染上。谁让你闯进来的啊？别说傻话。中村先生，刘三，怎么是你呀？受伤的人员太多了，你们的军医顾不过来，我临时帮忙。那我太幸运了，谢谢你了。不客气，我来看看伤口。哎。哦，哎，麻药得给他准备一下。哎，刘三，如果就是这样的话，我顶得住，还是打一点吧。好。这么大个家伙！我说怎么这么疼呢？哎呀，幸亏没伤着神经啊，要不然胳膊就残废了。我这个人呢，命大。小的时候，我掉到海里去了，让洋流给冲走了。家里人以为我完了呢，结果4个小时以后，我又让人给救上来了。中村先生，您救了我的女儿。我一辈子都感激您。哎，孩子嘛，我也有孩子，也是个女儿，所以，我一看见苏苏，就想起我自己的女儿来了。哎，如果能够顺利躲过这一劫呀，我一定要好好请请您。好啊。
很好的朋友呢。哎呀，您忍受疼痛的能力真是让我惊讶呀。是吗？说实在的，我从医这么多年了，只见过一个和您一样有这么坚强意志的人。哦，那是谁呀？赵一曼。報告します。新京が長官を隔離病院に移送するよう言っています。俺はどこにも行かん。俺がこの場を離れたら士気が下がる。みんな心配したいる。不安にされたくないんだ。しかし長官の傷はまだ。大丈夫だ。新京は列車に女子供が乗っていたことに対し非常に腹を立てています。俺が評価したことは、俺が責任を負う。彼女らは警察庁長官の家族だ。その時、化学兵器が入った車の後ろにいた子も知れなかったんだ。責任は731部隊の石井翔にもある。長官の意見、軍部に必ず伝えます。長官、これは私が思うことなんですが、軍部は機密維持のために一時疫病警報を解除し、列車に乗っていた女子供、そして非日本国籍の中国人に対し特別移送を考えているのでは。そんなバカな。長官、警視庁長官の数十年も乗っているだと知らないのか。その女子供のいるのはあいつの家族だ。何か長官の家族全員を特別輸送するつもりなのか。申し訳ありません。軍部の掴んだ情報には限りがあります。長官の意見は必ず改めて報告します。知らない。俺にも隠し出たとは俺たちの専用車接近車の真後ろにつけるとはあいつに責任ないのか。しかし新四郎は軍部とつながりが強いです。もういい、もういい。とま、もしも感染したいたら同じように特別輸送されただろう。長官、お休みになってください。とま、軍事列車の再計画でのことが漏れたのか。爆発された時、車両から大量に漏出しました。でなければ軍部もこれほど騒がないでしょう。豆芽，孩子发烧了，怎么办？啊！苏苏，苏苏，妈妈在，妈妈在，啊，妈妈在，妈妈在，妈妈抱，不哭，妈妈在，妈妈抱，不哭。どうした？どうした？お前どうした？熱がある。疫病にかかってる。すぐ知らせろ。はい。我的メスに当ててます。すみません。この部屋から出られません。これはあなたたちの安全のためです。
你干什么？孩子，我们带走，要进行化验和治疗。不行，谁都别想把我孩子带走。気持ちはわかる。しかし、子供は隔離治療が必要だ。これも君たちの安全のためだ。お願いします。子供のそばに大人一人だけでもいさせてください。任何人不许陪同，这是命令。哎，混蛋！我看谁敢动我孩子一下！爸，你冷静点，孩子确实需要治疗。那他们为什么不让我们陪着？君子有令，不容失神，为人就死。如果渡边君，我能不能陪着孩子一起去化验？要去让我去好吗？刘俊，相信我，孩子会得到最好的治疗，我有我的人格担保。相信我，刘军，不要违抗他们。这里任何人违抗命令都要付出代价的。我知道，我相信你，但我求你，为了孩子，你让我陪着他吧，我求你了。子供が幼すぎるので付き添わせましょう。好吧，孩子母亲可以陪他去，其他人必须留在这里。好，我陪孩子去。娜娜，栋梁，我求你了，让我陪孩子去好吗？放心，我也是大夫。贵了，去吧。好，走，放心吧。娜娜。爸，素素要是得了恶性传染病，娜拉和他还会回来吗？不会的，老天不会这么对待我的。您知道，日本人什么事儿都干得出来。如果万一素素得了病，她会受到最好的治疗，他们都会平安的，你放心吧。我不相信。刚进来的时候，不是打了预防针了吗？不会有事情的。如果预防针真那么管用，那我们就没有必要被隔离了。因为把事情想得那么悲观，这只是预防性措施，换了谁都会这么做的。爸，您真顽固。种种迹象表明，日本人在秘密试验细菌武器，他们是在拿活人做实验，对吧？特别移送干的就是这种勾当吧？栋梁，你从哪儿知道的这个词？栋梁，我在问你呢，你从哪儿看到的这个词？